毛泽东觉得中国必须要有原子弹，中苏蜜月期，毛泽东提出中国想要有原子弹。赫鲁雪夫也告诉毛泽东，中国不需要核子武器，那毛泽东非常的不爽。到1956年陆续发生反苏风潮，机不可失。1957年10月1日，苏联就跟中国大陆签订了中苏国防新技术协定，毛泽东高兴到睡不着觉。从此中共军事技术大喷发。1960年1月，中苏完全反目，让两弹一星转入艰困的情况。赫鲁雪夫公开讲，没有我的指导，中国10年之内不可能造出原子弹。不过1964年10月16号，196原子弹在罗布泊试验成功，宣告中国成为世界第5个拥有热核武器的国家。1967年，中国第1枚氢弹在空中爆炸成功，中国从此立于不败之地，谁都拿中国没办法。Ladies and gentlemen, welcome the host. 欢迎收看今天的户外座谈，我是主持人历史哥李一修。我们今天来聊专家讲堂啊。今天想聊一个非常有趣的议题，也是影响世界格局非常深远。我们今天可以看到，世界上很多中型区域强权的国家呢，都积极在发展核弹，甚至包含当年啊，台湾在蒋经国总统过世之后，一度核弹计划甚至被美国的 CIA 啊，在李登辉继任总统的时候呢，直接给拔掉了啊。为什么核弹对于中小型的政权或者是区域强权呢，它有这么大的重要性呢？其实这一切是来自于中国大陆发展出来的两弹一星。那两弹一星到底是怎么搞出来的？中国人自己造核弹，自己造飞弹，它是怎么样成功的呢？背后有什么样的故事？如何奠定今天中国在全世界上大国的国际地位啊？我想这是至公绝伟的。关于这样的历史故事，我们今天来好好请教一下我们的历史专家啊。我们来欢迎王立本老师，学长好。学弟好，还有全世界的朋友大家好。今天我们要聊，之前一直想谈，但是我们一直没有深入去谈过，那么好好来聊一下两弹一星啊。两弹一星是江泽民在执政期间写下了两弹一星的精神哦。那这样的一个题词啊，有没有符合两弹一星的历史呢？当然，我们要先了解什么是两弹一星。我想大家看这一张图面，大概也可以知道，肯定跟蘑菇云人造卫星有关系啊。徐老师帮我们先解答一下什么是两弹一星呢？好，两弹一星可以说是中国大陆人民共和国建立之后前30年最重要的一项。我们可以这样讲，因为改变了整个世界的战略格局。什么是两弹一星呢？简单说就是核弹、飞弹以及人造卫星。那核弹的话，根据中国大陆的军事词典的定义啊，就是所谓的热核武器，这里面包括核弹，当时叫原子弹嘛。今天原子弹跟核弹虽然构造上有些不同，但是基本原理差不多，所以都被归为一类啊。另外还有一个爆炸威力更强大的氢弹。那飞弹一般的看法比较专指所谓的弹道导弹，就是它打到一定的弹道高度之后，弹头再从飞弹的本身脱离，呈现一个高空的一个弧度，精准的击中地面的目标。那所谓的一星指的是人造卫星。其实这三者看起来好像是3样东西，但其实是相关联的啦。就是说你的核子武器必须要有一个投射能力，如果你没有投射能力的话，核子武器就没有用。像美国最早的核子武器的投射，我们知道是用 B-29洲际轰炸机去投射小男孩跟胖子。到了后来，一般被认为威胁最大就是直接从地面透过弹道导弹，就是火箭发射的方式投射到别的国家的目标上面啊。那这你要精准的把导弹打到你要的位置、高度、弧度，那就跟发射人造卫星一样。所以这三者的技术是高度相关。那这三者也都在中国大陆相当艰难的时候，50、60年代完成这样的一个目标，对整个世界的格局发生很大变化。各位请记住一件事：1970年代初期，中国大陆把3样东西都搞定，这宣告这个拥有9亿人口的国家开始拥有强大的毁灭性武器，你就可以知道这个中间的影响有多大。所以这个跟我们之前在聊中美建交的部分呢，其实有相当大的关联性，大家有没有发现？两弹一星完成的时候，正是中美要建交之时啊，所以我想这段历史真的是相当值得好好来讨论一下。我们今天人可能对于核弹的战略价值的感受是比较遥远的哦。可是当你回到冷战的时代里面的时候，其实我们必须讲啊，它是一个非常强烈的体感，它是怎么样来影响人类世界历史。这些逻辑跟原则到今天依然适用。比如说，我们讨论俄乌之战，为什么美国就是没办法下场，北约就是没办法直接下场？其实跟核弹有密切关系。看起来只是个云淡风轻的威胁，但其实它隐含很深嘛。那另外，比如说争吵不休的伊朗核问题，好像最近就看到伊朗的最高领袖哈米尼的顾问就说，伊朗是有制造核武的能力。又比如说像金正恩啊，核武的重点啊。所以我们可以看到核问题其实
是非常非常重要，这也是为什么我们今天一定要讨论一下两弹一星啊。那学长，在两弹一星的背后，当时中国是面临什么样的状况跟问题啊？致使当时中国领导人毛泽东呢决定发展两弹一星的部分。好，我们知道中共能够在革命战争中获胜，按照共产党自己的说法，是靠所谓的人民战争，充分的组合或者说动员基层的人力物力支持军队，在人民跟军队一体的情况之下打赢战争。这种人民战争的思维是中共的基本的军事思维，但是这种人民战争思维后来在抗美援朝战争，就是我们一般说朝鲜战争当中，就受到了一个很大的挑战。我们知道抗美援朝战争，其实这个战争从1950年的年底，人民志愿军进入到朝鲜半岛作战中，整个战争的主角就已经变了。各位就会觉得很妙。到了后来，抗美援朝战争主角不是南北韩在打，是中国跟美国在打。这场战争我们知道2年多的时间，进行了非常多可歌可泣的战役。那这场战争到底中国损失有多大？其实官方有好几种不同说法，但一般的看法是，中共官方是承认说，在抗美援朝战争当中，大概总共损失至少18万人。我们听起来好像也不是太多，以中国大陆这样一个人口体量来讲。不过，另外一方以美军为首的联合国部队在战后的统计，他们认为在战场上总共让中国大陆人民志愿军至少损失60万，包括死亡、伤残、失踪以及被俘虏的3万多。无论如何，对中国大陆来讲都是一个很大的教训，也让当时中共的军政领导高层毛泽东、朱德等人，大家都意识到一件事，就是未来中国如果没有拥有大规模的杀伤性武器的话，你跟美苏2个超强进行传统战争，代价会非常的大。那还有一件事情让毛泽东体悟到，就是当这个战争进行到1952年之后，联合国跟中国大陆还有朝鲜3方开始进行谈判，所以朝鲜战争最后1年是打停这样，双方也都在38度线附近拉锯，但是对停战线画在哪里始终没有办法谈定。后来我们知道1952年的年底11月，美国又进行了大选，这次获胜的是共和党，美国的战争英雄艾森。根据我们今天看到美国在80年代末期所开放的档案，他在1952年年底的时候，他认为说，如果中国共产党不愿意在朝鲜战场上跟美国妥协，当时他就告诉他的幕僚，他不排除使用大量的原子弹彻底摧毁中国的环渤海地区，包括大连、天津、沈阳、北京、青岛等等这些城市。各位想想看，环渤海地区摧毁，等于把人民共和国摧毁。后来这个消息大陆方也知道，这也是后来双方在1953年又经过了几次战役之后能够顺利谈判的一个原因，因为也让中国大陆了解中国未来必须要有核子武器，否则必然会继续受到像美苏超强的很大的一个威胁啊。另外，韩战爆发同一个时间，甚至比这个之前更早，过去一直以来都被忽略。到前几年，台湾国光计划的档案逐渐开放之后，我知道大陆很多学者也在研究这个。当时推到台湾国民政府就已经在积极进行反攻大陆的计划，跟美国西方公司合作在中国大陆东南沿海、浙江、福建、广东一带不断的进行渗透、破坏作战，还有不断派遣特工人员往中国大陆内部进行各种的渗透。这些对中国大陆来讲都是一个很大的威胁。我们知道东南沿海一带是经济最发达、最繁荣的地区。另外，当时国军的空军也可以任意的对大陆内地进行轰炸。最惨的就是我们知道1950年到1951年上海大轰炸，甚至曾经一度让上海停电半年。很多老上海人都知道这件事因为几个发电站都被炸掉了。然后当时国军的空军也进入到大陆内地进行各种的侦查、破坏各种的行动，对中国大陆造成大损。简单说，抗美援朝战争的发生到1950年代中后期为止，中国大陆的地缘政治状况都很不好，还受到非常大武力上的威胁所以基于种种经验教训跟当时的需要，就让毛泽东觉得中国必须要有核子武器、原子弹，否则的话，中国未来新的人民共和国不要说有什么样的发展，你要生存恐怕都有它的难度。好，既然毛泽东想清楚了，我要有原子弹，那怎么要有？这是一个很大的关键，而且传统战争的极限就在那里，更加迫切让他了解到原子弹的急需性像毛泽东怎么破局的呢？他用了谁的力量呢？中国要有原子弹，当时在全世界也只有2个国家有原子弹的技术嘛，一个就是美国，一个就是苏联。不过这时候欧洲的原子弹也还在萌芽中，这个时候几乎世界主要国家都想要有自己的核子武器那中国也要有。那中国不可能跟西方国家得到这样的技术，对不对？我们知道在抗美援朝战争结束之后，中国大陆跟苏联就进入所谓的中苏蜜月期。那中国大陆开始借由苏联的军事跟经济上的援助，完成许多重大的工业跟各方面的建设。其实在我们今天看到的记录，就1949
年人民共和国建立之后，后来斯大林向毛泽东主席发出邀请，所以他就到莫斯科去访问。毛泽东前后3度到莫斯科见过斯大林。到了莫斯科，毛泽东他就直接提出中国想要有原子弹。不过根据我们今天看到的记录，斯大林是顾左右而言他。我相信可能有一个原因，就是这时候苏联自己也才刚刚有原子弹，技术还不见得完全成熟啊。根据毛泽东后来他身边的人的记录，毛泽东每一次去莫斯科见斯大林，其实印象都不太好，因为每一次他都称斯大林叫大国沙文主义，因为斯大林对毛泽东可以说是盛气凌人，颐指气使哈，让毛泽东觉得很不舒服。因为还有一个可能，斯大林这时候没有答应给中国原子弹技术的原因，是因为抗美援朝战爆发，当时斯大林马上就希望中国能够参加抗美援朝战争。那这件事情当时在中国大陆的领导高层内部其实是有很大的争论，有些人是反对参加抗美援朝战争，最典型的例子就是林彪跟朱德啊，尤其是林彪，他认为你们不知道美国军事力量的厉害啊。那后来是找了一位胆子比较大、横刀立马的彭德怀担任人民志愿军的总司令。结果虽然说最后能够在38度线画了平战线，也把美国的力量挡在这边，但是付出的代价非常的大。那这个时候对中苏来讲，能够在东北亚这边阻止美国力量的扩大，才是首要的目标。不过等到抗美援朝战争结束，斯大林先生也去世了，苏联新的政局开展了。我们知道苏联下一位领导人就是大名鼎鼎的赫鲁雪夫先生啊。一般来讲，从抗美援朝战争结束之后，大概从1954年一直到1960年，大概6-7年的时间是中苏关系的蜜月期。我们知道从1954年开始，就有大量的苏联的专家顾问来到中国，帮中国建立各种的军经建设，像炼油啦、水力发电厂啦、公路啦等等哈。另外，当然也开始帮助中国建立一些军事工业啊，像造船、航空、机械工业、制造坦克啊等等这一些。在1954年，首先要把中国非常贫弱的工业基础打好，不然你要制造那些东西就好高骛远一点。后来等到赫鲁雪夫在1957年访问中国的时候，这个毛泽东就第2次向苏联的领导人提出，希望中国能够有原子弹，而且最好要有弹道导弹的技术。不过这一次也被赫鲁雪夫当场拒绝。所以70年代毛泽东晚年，根据毛泽东身旁的人的回忆，毛泽东跟苏联的领袖见面的感觉都非常不好。当年跟斯大林见面，回国之后他气到生病了，你就可以知道当苏联是何等的咄咄逼人。这一次跟赫鲁雪夫见面也是一样哦，当时直接告诉毛泽东，中国不需要核子武器，如果你担心美国对你用核子武器威胁的话，那我们苏联有核子武器可以保护你。这种趾高气扬的情况用到毛泽东非常的不爽。但是当时中国必须要靠苏联，否则的话你很多的建设没有办法完成，所以也只能够忍气吞声哈。我们知道后来赫鲁雪夫还向中国提了很多很过分的要求啦，像什么情报电台的分享啦，还有中苏联合舰队，就是要把中国海军纳入到苏联海军的指挥体系之下等等这些要求哈。可是有一件事情在1958年就让赫鲁雪夫相当程度上转变了他的立场。我们知道1956年的夏天之后，在波兰跟匈牙利陆续发生了大规模的反苏风潮，包括当时捷克斯洛伐克也都发生了相应的这种反苏的事件嘛，哈。因为还有一点就赫鲁雪夫上台之后，他就公开清算斯大林，也让当时苏联内部一些前斯大林时代一些元老的不满，当时就在苏联内部串联，准备要推翻赫鲁雪夫，这些就让赫鲁雪夫蒙受了很大的压力，他就必须从外面得到更多的支持啊，否则他的政权就有危险。当时最大的共产国家除了苏联之外就是中国，所以赫鲁雪夫在1957年他就公开呼吁，他希望中国共产党跟中共的领导人能够支持他在整个苏联的领导地位。很快中国共产党公开呼吁坚定的支持赫鲁雪夫的领导，而且坚定的跟苏联站在一起。这件事情就让赫鲁雪夫的状况稍微稳定了一点。那赫鲁雪夫也体认到在欧洲这边局势的不稳定，必须要在亚洲这边取得补偿嘛，所以适度的将中国的军事力量壮大是一条可行之路。这种情况下，在中国这边有2个人很敏锐的感觉到，这对中国来讲是个很好的机会。谁呢？一个就是10大元帅之一的聂荣臻，另外一个就是永远的总理周恩来先生。他们就认为机不可失，在他们的回忆录跟相关的记录里面都有，他们当时都趁机向毛泽东顺势提出，这个机会终于来了。现在是苏联有求于中国，中国现在最缺的就是大规模杀伤性热核武器，对中国的战略地位来讲非常的重要。所以他们2人就告诉毛泽东，必须要顺势提出这个要求。毛泽东也立刻就认到这是一个很好的机会。1957年的9月，聂荣臻带领中国代表团访问苏联，本来这一次是说要参观苏联的军队，要改造红军，但是后来重点完全不在这边，会有别的事发生了，对不对啊？所以当时聂荣
荣臻就转交了毛泽东的亲笔信告诉赫鲁雪夫，除了重申支持赫鲁雪夫领导苏共中央之外，也希望能够得到苏联方面继续给予各种技术上的支持，尤其是原子弹的支持。后来赫鲁雪夫非常高兴，1957年特别挑在10月1日人民共和国建立的国庆日，苏联就跟中国大陆签订了中苏国防新技术协定。后来这个中苏国防新技术协定底下有5个子协定，这子协定的内容就非常复杂，而且各位这是全方面大规模的合作，包括军事、经济、矿产、工业建设等等，甚至还包括教育、音乐、美术等等。这一次签订之后，立刻就确定2000多项重要的工业跟军事技术转移给中国。哇，这个在中国近代史上都很少见，对不对？我告诉各位后来中苏反目之后，1960年代、70年代的时候，苏联方面写了很多的书跟文章，都在讲在50、60年代的时候，他们给中国多少的帮助，不能说不是事实啊。根据当时毛泽东的私人医生他的回忆，后来这个协定签署的消息跟内容到了毛泽东的桌上，毛泽东真是高兴到睡不着觉这种地步，终于得到梦寐以求想得到的这一些技术，其中很多重要的项目，像潜水艇的制造，要帮中国造船厂提升造船能力，另外还要帮助中国制造3000吨以上的军舰，就是把技术转移。另外在航空技术方面，转移歼5跟歼6战斗机，就是苏联版的米格17跟米格19。各位，中国开始能生产喷射战斗机耶，很难想象，对不对？我之前螺旋桨飞机都不会做的，直接跳跃到喷射战斗机，而且歼6是超音速战斗机是100%的技术转移。另外像重工业、炼钢，就改善中国的材料科学。毛泽东最 care 的就是核武技术跟导弹技术。所以中国大陆在50年代末期得到苏联这方面的技术的转移之后，让中国大陆成为军武强国这件事情向前迈入了非常大的一步。所以从此之后中共的军事技术大喷发，我们也可以看到解放军军事形态的改变，其实就是源自于这个时候当然，两弹一星计划终于顺利启动了，但它启动了有非常多的工作要做。学长，这里面还有包括最主要两弹一星的核心就是核子技术嘛。那在核子技术里面呢，人才是要招募，但是它的技术像核子工业有怎么样的来建设？哇，这个是非常大的工程，而且在短短1年左右的时间就完成了这个是非常不简单。首先一个重大突破就是1958年的夏天，在苏联专家的协助之下，另外苏联还把好几台大型的计算机给了中国，还有中国人的努力之下，建立了原子反应炉回转加速器，开始有了一个核子反应堆了。另外还在湖南跟江西建立了铀矿提炼厂，各位这个也很重要。你想想看嘛，中国在这之前一般的金属矿产提炼技术都掌握不好，一下子就飞升到铀矿的提炼。另外在内蒙古的包头建立燃料棒工厂，这个也很重要另外在甘肃的酒泉也建立了原子弹研发中心。还有一个最重要，就是一般我们大家更知道的，在新疆的罗布泊规划建立核试验场。简单说就不到1年的时间，上述这些工作基本都完成。苏联投入的不能说少，对不对？中国大陆也是像海绵一样拼命学习对，这一切的行动被当时的美国跟在台湾的国民政府眼中看来很不可思议，因为这么短的时间竟然这些事情都搞定。从哪一点我们就可以知道当时美国跟台湾方面多 care 这个事情了，就是在台湾使用美国的长程高空侦察机 U2，成立了黑猫中队。黑猫中队当时重要侦测的一个重点就是中国大陆的核设施，最重要的是要飞到罗布泊去看它的核子弹的实验场。各位，黑猫中队的行动从1950年代开始，一直持续到1971年代初期。从这边就可以知道，美国在侦测的重点竟然是中国大陆。你可以晓得，当时中国大陆的核武器的发展这件事情，对西方国家，就是对美国来讲所造成的震撼有多大另外还有一件事，就1958年，在中国要求之下，苏联运送了一枚弹道导弹，叫 R2。各位，你看这行动就知道，其实 R2 这个弹道导弹就是从第2次世界大战德国的火箭改良而，让它的射程更远，高度更高。后来这个技术在苏联逐渐成熟了，他就把 R2 火箭交到中国这边来，中国开始有了第一枚导弹。各位，这 R2 火箭可以说就是中国东风系统导弹的老祖宗中国立刻就把它拆开进行研究，各种仿制的实验。所以简单说，到了1958年的年底，中国看起来非常顺利，好像一切水到渠成。但是有的时候政治永远是变幻莫测的，因为中苏的问题很快就发生了很大的变化。到了这个时候，基本上你可以看到苏联
援助是来真的哈，是来真的常常强国援助在今天的时代你会发现，有时候外交辞令还跟它的现实的落差。可是大家了解，在冷战时期的援助常常是拳拳到肉，因为冷战时期呢比的这不是开玩笑啊，完全就是在战争边缘，大家在拼劲啊，所以苏联的扎实的援助也让中国真的人才啊，还有各方面都得到很大的一个爆发。可是这叫好景不长一边在援助就一边在吵架，有这种事的吗？这太有趣了终究赫鲁雪夫跟毛泽东互相看不起如果说史达林跟毛泽东的关系还有一点上对下鄙视的关系，比如说像这张很有名的海报，斯大林是我们伟大的导师和敬爱的父亲。尽管毛泽东回来对斯大林的鄙视很不爽，但是这种事情到了赫鲁雪夫也有这样的状况，因为大家也知道赫鲁雪夫其实他也不是什么知识分子出身的所以他也是看不起赫鲁雪夫，所以两边其实从内心世界就有一点不爽彼此了但是毛泽东私底下称赫鲁雪夫是乌克兰的农民，根本就看不起他。不过话说回来，这时候中苏开始交恶，但是没有马上撤离，只是说逐步的情势越来越糟就像这时候毛泽东跟赫鲁雪夫他到底翻脸的原因是什么？还有到底翻脸之后造成的什么样的问题，让两弹一星转入一个非常艰困的时期？简单说，有个人原因，也有国家原因。个人原因当然就是我们刚刚前面讲，因为还有一点是中国发展的速度之快，也让当时苏联感到有点震惊。当时苏联很多移转给中国的技术，认为中国3年5年甚至要5年8年才能上手，就没想到中国人很快就上手，学得快，而且做得快，实践能力也很强相关的回忆录现在都有。很多苏联顾问认为说，他要求中国准备一些工厂器具，你要有些材料来做。苏联认为中国可能要1年2年才能准备好，结果没想到几个月就搞定。当时赫鲁雪夫得到这方面的报告之后，开始对中国有了疑虑。其实中国人跟俄国人是有漫长的国界线的嘛，那近代以来有各式各样的恩怨情仇，这一点就让中国跟苏联之间有天然的戒备。另外还有这个引爆点，一般认为发生在1958年的万隆会议。当时毛泽东就提出团结第3世界国家，他把过去在中国革命成功的经验扩大到全球革命上面。在中国就是所谓的乡村包围城市，对不对？所以当时毛泽东就认为说，第3世界拉美、非洲独立的这些新兴国家，也可以效法当年他在中国革命的经验，包围强大的前殖民国家或者是欧美的先进国家。那在万隆会议当中中国这样的主张就引起了苏联，尤其是赫鲁晓夫当局很大的威胁。他们认为说，中国在抢夺第3世界革命的主导权，这件事情是让苏联非常不高兴。所以从1958年的夏秋之后，中国跟苏联的关系就开始急剧的转坏，双方开始逐渐的恶言相向。毛泽东在1959年在内部就已经提出一个名词，称赫鲁雪夫跟苏联为苏修当局。其实赫鲁晓夫他自己也讲他自己是修正主义当然这一些就让毛泽东觉得他背离了原始马克思主义主张所以双方的关系就越来越不好。终于在1960年的1月苏联突然间将所有在中国境内的各种专家、工程师、军事顾问等等全部召回，而且这次召回非常的惨烈根据当年历经过这件事情的大陆方面的人回忆，不但是人走了所有的设计图、蓝图都带走，带不走就就地烧毁，到这种地步了很多东西做到一半，你把图拿走了，你要他们怎么做，对不对？再加上中国大陆这种本身状况也不好，所以让毛泽东跟中共领导高层觉得苏联根本就在落井下石嘛。我们知道中国大陆这时候发生历史上所谓的1959年到1962年3年大饥荒，中国内忧外患的时候，那这种情况之下，你竟然还把所有的技术顾问撤走，停止对我的援助，所以让中苏之间完全反目。不久之后，赫鲁雪夫甚至还部署从外蒙古到黑龙江北岸，再到新疆跟前苏联加盟共和国中亚哈萨克这一带总共部署了陆军70几个师。对，他在东欧前线只有50个师，你就可以知道当时瞬间给了中国莫大的北方压力所以两国几乎已经到了反目成仇的情况。所以后来1969年还发生了珍宝岛事件不过当时已经是布里兹涅夫时代，但是这些武装冲突也等于是从这个时候开始的延续嘛。那对中共来讲就是一个很大的灾难，因为很多重要的建设必须半途而废。我告诉各位，有2个项目损失最惨重，第一个就是中国大陆的海军。中国大陆当时希望苏联能够转移许多舰艇的生产制造技术给中国大陆，就所有的专家一撤退，他很多造船厂的扩充计划就到此结束了。另外让毛泽东觉得最难过就是原子弹相关的专家的撤退。赫鲁雪夫在1961年的时候曾经公开讲，他说他认为中国10年之内不可能造出原子弹，所以可以看出当时苏联人在心里面还是看不起中国人，也对中国的工业技术没有信心。他认为没有我的指导，中国就什么都不是。不过我们知道很快就让他感到很震惊的，对不对但是这也代表了中国的原子弹的生产计划，苏联的指导阶段就算是结束，从此就迈入自力更生的时期了
那进入自力更生期之后呢，专家都撤退了，那总要有人来填补这个空缺吧？那这时候英雄豪杰辈出啊，所以你只能说中国人才确实还是不少。谁呢？当中一个最有名的是钱学森，他可以说是两弹一星之父啊。钱学森在1955年就已经回到了中国，所以就开始参与相关的计划了。不过我们稍微把他的生平做一下梳理啊。钱学森是浙江人，吴越钱氏之后啊。对，那大家还记得吗？这个地方光复会搞革命就是自费出国的，所以他也出国了。那出国之后呢，他到美国先去读了麻省理工的硕士，后面呢，在1939年在加州理工学院博士毕业啊。而且重点哦，当时美国在搞喷射推进实验室啊 ，NASA 下面的计划，他就是共同创办人之一。所以你可以感觉得到这个人的理工实力是非常强大的。1946年之后呢，也到了麻省理工去任教。那钱学森在美国的研究里面有一个东西，到今天非常有知名度的，就是所谓钱学森弹道，到今天还在使用哈。设计出来是12马赫的超高音速火箭弹飞行的方式啊。当然，钱学森在美国期间他贡献良多，不过有一点是他始终坚持的，就是他不愿意加入美国籍啊。当然也有一说是他有申请，但是因为安全身份等等原因就没有给他过。不过我们这边就从他个人的叙述了啊。那美国目前也没有什么详细的资料佐证说他有申请过了。而且从他后面来看了，钱学森确实是一个民族主义爱国分子。那他遇到最大的困难是什么呢？因为1950年代啊，大家别忘了美国麦卡锡主义开始来临啊。那这个麦卡锡主义压迫呢，谁就成为首要怀疑目标了？当然中国人啊，你们就是坏分子啊，流着共产的血啊。所以当时整个美国社会是非常紧张。可是我们要了解啊，当时有非常优秀的华人的理工人才都在美国的各个部分来服务嘛。钱学森就受到了很大的压迫哦，可能也是后来形成他想要离开美国回到中国的其中一个要素。另外呢，在1951年到54年的时候呢，他就开始跟美国的移民局打起了官司啊，因为呢他想要返乡探亲啊，但是移民局不放人啊，移民局甚至等到把他起诉之后，就直接限制居住啊，相当于软禁啊，而且更扯的是禁止他接触一切先进研究，他只能教最基础的物理学，还有一般基础科研啊，相当于把他降级就对了啊。那经过一系列艰苦的诉讼啊，终于结束。背后还有一个点，当时为了这个事情，中美甚至还进行了谈判，他还把他放到名单里面，是一直到了1955年的时候，在他返回中国前夕啊，美国最后才在当时的总统啊艾森豪首肯之下，才让钱学森有机会离开美国返乡探亲啊。在1955年的10月啊，回到了中国，所以你看这里面是非常非常不容易的。那他一回到中国之后呢，在1956年的1月啊，马上就创办了中国科学院力学研究所。这个科学院力学研究所到今天还在哦，而且呢，它还是中国今天非常重要的航太科技研究所。那他就担任首任的所长啊，也就开始两弹一星的载人航天研究工作。所以有这样的人才，当然人才不止他了，是非常多的哦。等一下我们稍微再介绍一下，这个也就是为什么苏联人没有去想到的，因为赫鲁雪夫就直线式思考嘛，以你当时中国那人才，怎么可能你做得出来？但他没有想到的是，中国人才，中国人不是只有在中国啊，有很多大量的人才其实是在海外，逐步的在共和国建政之后，又回到了中国大陆去哦。然后呢，到了1956年10月的时候，当时在周恩来的大力支持之下，又创办了国防部第5研究院，并且还担任院长，也是做这个两弹一星的研究。另外呢，他还共同创办了一个是中国科技技术大学，在今天也是中国最顶尖的高校之一啊。当然，这前身的贡献就非常巨大了哈。那其他一些重要人物啊，比如说姚同斌啊、赵九章啊、邓稼先、于敏、钱三强、周成儒、陈景润，非常多人啊，就是有这么多的优秀的专家，很多不少都是留洋回来的。对，民国时期到美国去，其实还有很多没有回来，或者到台湾来的也有。对，所以涌现了一批中国的顶级科研人才，有些后来在美国还得了诺贝尔奖嘛。对，所以你可以看到国家的体量大，人才的部分也是有它的优势的存在哈，不会断根哦。可是像同一时间，中国内部的政治形势其实是非常严峻的哦。最有名的当然是后来开始爆发文革啊。就你的观察，两弹一星的科研当然得到了很高的成果，但它后续的研究受到什么样的阻碍？2018年，当时美国的历史学界称放钱学森回中国是冷战时期美国最大失误，不应该放这个人回去。从此之后，让中国当时在苏联专家撤退之后，几乎已经停摆的两弹一星的工作又在他手上重燃了，而且还走上了一条技术自主的道路。事实上，我们今天看到这个时候的成果是让人非常的激赏，也是让人觉得说是近代以来可以算是一项很重要的一个奇迹。可是我们知道，这个时候中国大陆政治状况其实并不稳定，中共高层也因为各种权力结构上的问题产生种种的摩擦跟冲突。我们
们知道最大的一次就1966年开始所谓的文化大革命嘛。文化大革命的影响当然非常的深远，文革是一个非常大的学问。我们过去在谈到中国大陆建政之后的发展，还有些网友在底下留言说叫我们俩讲文革，我想哪有那么容易，对啊？文革是一个多大的题目，我们就光讲文革在这段时间对当时的中国大陆的两弹一星相关的人员所造成的影响。根据中国大陆官方自己公布的数字，中国大陆的核工程人员总有超过3000人受到各种的政治上的批斗跟冲击。所以批斗跟冲击，有的是失去了工作，有的调离了限制，有的受到各种的打击，而造成他的工作没有办法进行下去，其中有400多人入狱，另外有超过100人以上非正常死亡。各位，这是官方数字啊，因为还有一些历经过这段经历的人事后的回忆，其实人数可能还不只是这样，但我们姑且用官方数字啊。当时被红卫兵进行激烈迫害的，包括姚童兵。姚童兵是号称中国除了钱学森之外，另外一个两弹一星最重要的一位人物。另外赵九章啊，这些都是非常优秀的学者，拥有旋乾转坤的能力。姚童兵在文革时期在实验室内被闯入实验室的暴徒就地活活打死，这件事情传出让周恩来非常的震惊啊，从此才加强了对科学家的保护。周恩来当时表示以后不准再发生这样的事情啊。另外像赵九章，他跟他的太太、他的子女都受到严格的批斗，每天都被拖上台去游街、关牛棚，用各种方法给他各种精神上的污蔑跟虐待哦，最后赵九章被迫服用安眠药自杀了，这些都是非常惨的事情。另外还有许许多多陆续的被下放的、被劳改的被脱离现职的等等。钱学森受到的冲击相对比较少，有人批评钱学森先生说，因为这段时间他歌功颂德嘛，不断的说毛泽东的好话，所以尤其是歌颂毛泽东的大跃进啊，提出各种科学的方式来验证亩产几万斤这是做得到的啊，诸如这些说法就让钱学森逃过一劫。不过我们也可以理解啦，作为一个科学家，当时要自保，必须要做到这样子。不过你看他在美国被怀疑对美国不忠，来到中国又历经各种的磨难冲击，这似乎是中国近代知识分子的命运，也是让我们今天想起来也是不胜唏嘘啦。不过插可告慰的是，这时候像周恩来这些有识之士也开始采取一些必要的行动来进行保护，尤其是1966年1966年的时候，他当时就开了一份应予保护的干部名单，包括重要科学家这样的一个文件，也得到了毛泽东的支持，把当时许多重要的人名字都列在上面，还让许多人受到了冲击，受到了批斗，受到了一些悲惨的待遇，但不至于把他们弄到死，但是伤害多少还是有的我们知道钱先生活得相当长了，到90年代的时候，他还受过许多的访问钱学森后来事后他也讲，他说文革中如果没有周总理的保护，恐怕我这个人早就不在人世了。就尽管他再如何的用各种方法来自保，恐怕都没有用。我们讲这个东西从另外一个面向理解，说当时中国科学家能够达成以上跟我们即将要讲的这些成就，真的是非常非常不容易。所以抚今追昔我们对这些科学家要抱有更高的敬意。是啊，你看钱学森已经是两弹一星中元勋中的元勋了，他是这么高的成，可是在这个时候他怎么躲过呢？除了周恩来保护之外，他早就搬离了科学家的宿舍，搬到了军队的大营里面去居住所以暴徒没办法随便进入到军队大营，然后跟大家一起吃大锅饭那如果不是躲在军队大营里面的话，他基本上也有可能像姚童兵这样突然一团乱民冲进来就把他干掉了，很可怕，你很难说所以这个时期确实是非常难的当然后续这一些科学家都受到了平反，比如说像这是赵九章先生的平反比如说他两弹一星的功勋奖章的捐赠仪式，当时还找了赵九章先生的女儿赵礼珍亲自来出席把这样的一个奖章作为文物的形式作为捐赠。你看当时的领导人是江泽民的嘛其实邓小平就已经把他们都平反了嘛，只是说这几年随着中国大陆改革开放国力不断的上升的过程其实讲白我就是更有勇气去直面过去的一些问题吧，所以就把这些对于中国大陆今天整个国家力量上升具有重大贡献，可是当时受到政治迫害的这些学者人士都得以有一个更高肯定我想这也是中国文明里面一个比较特别的地方就是说对于过去的检讨跟反省这是一个很重要的那当然了，我们就回到了主线。首先两弹一星有很多快速的进程那希望又有什么样的进程而且其实推进的速度非常快1958年援助才来，到了1964年据说就已经成功了其实中国大陆原子弹的发展，或者说两弹一星的发展，始终还在推进。在苏联的专家撤退之后，这一点是让美国跟苏联最感到震惊的一件事。当然，很重要原因就是我们中国本土的专家学者持续接手这些工作，努力下去，很快的各式各样的成果就逐渐在60年代展现出来。首先，第一个是1960年11月5号，第一枚中国自制的弹道导弹东风1号发射成功。当时是模仿苏联地对地的近程的导弹，但这个导弹它的基本构造就是延续我们刚前面讲
R2嘛，虽然说是技术上的一个延续，但对中国来讲这是零的突破啊。等到1964年的6月29号，中国第一枚自主研制的东风2号火箭就在酒泉发射场正式发射成功，而且顺利的命中目标。这可以说是中国东风导弹就正式横空出世了。这对中国来讲，对全世界来讲，应该都是一件大事啊。另外就是所谓的596计划的完成，596它是为了纪念1959年的6月，就苏联开始逐步的停止对中国原子弹技术的增援，就故意把这个计划称作叫596嘛，就是大家要记住，对不对？别人随时有可能不管我们了啊，那我们就要靠自己啊。代号596原子弹就在1964年的10月16号，在罗布泊的原子弹试验场正式试验成功了。这爆炸成功的消息传出之后，震撼全世界。告诉各位，当时的赫鲁雪夫跟美国总统甘乃迪都深受刺激，甚至赫鲁雪夫还向美国提议过，要不美苏两国就对中国宣战好了，把中国的原子弹摧毁，就不能够让中国有原子弹，有原子弹以后我们就拿这个9亿人的大国，没办法了，对不对？你可以知道这个事情的刺激有多大哦。这也宣告中国成为世界第5个拥有热核武器的国家哦。各位也宣告非白种人开始拥有大规模杀伤武器，白种人的垄断就可以说到此结束了。另外比较重要就是两弹结合，在1966年的10月27号，中国把装有核弹头的东风2号导弹成功发射，并且爆炸成功。各位开始有投射能力了，那这一次的实验成功就宣告中国开始有了投射能，以后各国都要接受中国战略上的一些威吓啊。各位你不要小看，把核弹头小型化装到火箭上是一门大技术很多国家很早就有核弹，但是它什么时候能够把它装到它的导弹上面，恐怕就很难说了啊。另外就1967年的6月17号，中国第一枚氢弹在空中爆炸成功，这件事让苏联又大感震惊了，因为氢弹的杀伤力是比当时的原子弹来讲更大，而且请记住，这时候美国跟苏联的氢弹都没有多久中国竟然就试爆成功了而且它在第6次的核试验当中引爆了自行研发类似美国的泰勒乌拉姆构型的多级热核炸弹，就所谓的氢弹。那第一次引爆裂变弹的相距只有32个，就是它跟它的原子弹试爆只差32个月。各位，这是所有目前拥有的核弹国家当中最快的一个，它引爆的核弹的当量331万吨。各位，331万吨大概是当年美国投在广岛原子弹的威力100倍，当然现在有更大的但以当时来讲是非常吓人的，所以人类老是搞这些奇怪的东西，对哈。另外，它还实现了核分裂到核融合武器发展过程最快的一个记录另外，在1969年，它也完成了第一次地下核试。我们可以说，整个60年代是中国的核弹技术的爆发年代。从1964年到1969年，短短5年各位，这些都还好到了1971年4月24号，中国发射的第一颗人造卫星东方红1号这件事情当时也是造成很大的震撼，因为这代表中国大陆可以很精准的把它的火箭打到它要的轨道上面。这件事情就让当时的美国总统尼克森得到这个消息之后，就告诉基辛格表示说，未来中国是一个不可约制的国家，谁都拿中国没办法了。中国在核武器的战略上从此之后立于不败之地。另外就是它的人造卫星技术也发展的相当快，1975年第一颗回收式的卫星歼兵1号就发射成功了中国成为美国跟苏联之后第3个掌握轨道卫星回收技术的国家。我告诉各位1980年代中国大陆的长征火箭跟它的人造卫星就开始帮别的国家进行商业发射，这个比苏联还厉害，中国是第2个，甚至跟欧洲的伽利略火箭商业营运的时间几乎是一样。你可以知道中国在这种航太技术上发展也是非常惊人。整个60、70年代，中国大陆虽然说是文革时期没有错，但是中国大陆在核武导弹航天科技上面却取得了非常重大的进展。我们可以说，中国开始成为真正的军事强国，对世界上所有国家都开始有战略威慑能力，就在这时候所奠定。我想当然的威胁最大的大概是老蒋，因为1964年爆炸之后，老蒋心就凉了，很快1965年的内部会议里面呢，直接是说，哎呀，反攻大陆已无望所以就逐步的交权给他的儿子蒋经国你去发展吧。所以他事实上也改变了台湾命运只是台湾人现在对这一块的讨论并不甚多啦，因为我们台湾常年实施反共教育的关系嘛，所以其实对于对岸的很多技术都是说用偷的，仿照自美国、苏联，或者是陈学生也是偷 NASA 的技术等等。事实上，它的自主性的内容是非常高的，这个才有办法去解释说为什么中国崛起
起之后，中国有钱了嘛？那中国大陆为什么这几年军事工业发展的这么的迅速？就是因为有这些专家的底子，他把它奠基下来。你可以看到，它历史从1960年代开始就是全面自主发展。那美国是从来没有放松过对中国的军事科技的出口制裁啊，这一点很重要。所以其实这就是中国近年来军事科技的底气嘛。那这个底气，你如果没有回到我们今天去探讨所谓两弹一星的历史的时候，事实上很多人是没办法理解的，而且会继续说啊，反正就是抄的，反正就是复制的。但是你从历史的脉络来看的话，它的底气就是摆在那里哦。所以我们做一点延伸啊，哈，1964年首枚原子弹的爆炸就震撼全世界，它翻转了世人对于什么叫列强的格局嘛。日本人是把自己变成东方的白人，脱亚入欧变成列强，而中国则是站在亚洲原地，我就是列强这样的一个过程嘛。当然呢，西方大规模垄断毁灭性武器的格局就正式结束了，那威慑世界的能力明显下降，而且还有一个重点哦，从中国有了原子弹之后，很多国家说，哎呀，原来啊，我的核子不是梦啊，所以你可以看到，今天世界上拥有核子武器的国家远远超过核不扩散条约所规范的那些嘛。比如最有名的，我们可以看到中国南方的2位兄弟又是世仇啊，印度跟巴基斯坦啊，两边都有核武器嘛，而且也都有投射能力嘛。虽然说它的投射能力不是非常的强，但是足以威慑区域了嘛。所以你可以看到这个巨大的改变哦。再来，中国世界上你不能说它是第3级，但它绝对是相当重要的力量。即便是在冷战的架构下，给世界的多元化留下了一条脉络，而这个脉络到今天世界的多极化或多元化的发展就非常明显了嘛。那另外呢，中国成为联合国5常，尽管在这个时候1949年到1971年外交啊，或者是国际主权法人的方面呢，依然还停留在中华民国，也就是中华民国来出任在联合国当中中国的5常的代表席次。但是呢，也因为两弹一星的成功，你看1970年东方红射上去没多久，1971年打乒乓外交，1972年驱除蒋介石及其非法代表，这我们讲过很多次嘛，2758号决议文就产生了嘛。国际格局改变了啦，这也是让美国既然他动不了中国，那就只好把中国争取到自己这边来，跟苏联做对抗嘛，所以叫联中制苏嘛。那如果没有这个两弹一星，就没有联中制苏，没有联中制苏，就没有中美的一个友好合作，没有中美的友好合作，到了1990年代后冷战时期，就不可能出现所谓美国给予中国的战略机遇期嘛。它就是一连串的历史就是这样发生的。当然了，2000年的恐攻是很重要的一环，但是这里面要有一些积淀的存在哦。再来，我们就必须讲，这付出的代价是极为巨大苛刻的哈。可是它对历史的影响跟改变是极为深远的，而且影响知道今天的中美之争的格局，中国的底气在哪里。我认为两弹一星在历史上的里程碑式的进程是没有办法去忽视的，这个也是大家尤其在台湾比较少被看见的了。那我们今天关于两弹一星的讨论呢，就聊到这里了。那最后记得帮我们按赞、订阅、分享、打开小铃铛。那更重要的是呢，帮我们呢加入会员，我们会员有会员专属影片哦，有更多的细节在里面哦，让大家呢可以看好看完看得开心哦。那我们就期待下一期再跟大家相见。最后还记得哦，也可以帮我们线下的赞助哦，超级留言、超级感谢或者绿界、PayPal、微信、支付宝、邮局，让我们有更多的粮草可以做得更好。那我们就期待下一期再相见了，谢谢学长，拜拜。拜拜。